对啊。本案是本所员警于巡逻途中接获民众请求协助因为贴色昏暗，不慎将车辆开上分隔岛，造成交通阻塞本所员警立即实施交通管制，并协助民众联络拖吊业者一致排除，迅速将交通恢复顺畅。那本案民众经测汽车驾驶酒测值为0没有酒精反应那呼吁民众天雨路滑务必谨慎小心开车。